用放屁声整蛊一下老公，看他会有什么反应。哎呦，我的娘哎！你干啥了？放了个屁啊！你也不能朝我这边放啊！你都不能掀开盖的窝往那边放吗？哎呦，我刚暖了一点热气儿，你一下子给我喝撒完了。你说我放个屁我着急，你说我还分里头外头嘞，是不是？我还以为是地震嘞，我的腿都震麻了。有那么夸张没有你？你是个女的，记住了，你是个女的，你得矜持点儿。哎呦，都老夫老妻了，矜持啥呀矜持啊？我不是想再跟你分享一下吗？你拉倒吧！你放个屁，你跟我分享个啥呀？分享，又不是那好吃好喝的，你跟我分享分享。你别放了啊！你再放，你滚出去放。着了。这屁一天是真多。别回去了。哎呀，我的娘啊！幸亏我机智呀，能不能不放了？至于吗你？我求求你了，别放了，中了吧？着了，着了。我一会儿不注意，你就给我弄一屁，你想干啥嘞？今天？哎呀，不是中午黄豆吃多了没憋住吗？那你找自己好放屁，那你那黄豆都不能忍住不吃吗？那再说了，那我刚才也跟你说了，你是个女的呀，你都不能拿捏点儿，夹住点儿。咋夹呀？你说我放个屁，还得跑到车上去放个屁，我还得看着时间。那结婚那个时候，那我也没有发现你好放屁啊。那你这个时候是咋回事嘞？那刚结婚那时候，那不是青春美少女吗？那不得拿捏着点吗？现在都老夫老妻了，我还拿捏啥拿捏？我跟你说，你要是再放一回屁，我都离家出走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是受不了了。着了，不放了，不放了。这满屋都是你的屁味儿，现在。至于吗你？看你那劲。睡觉吧，睡觉吧。你咋了，媳妇儿？你拉了吗？我以为是个屁，没想到拉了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拉床上了？我以为是个屁了，谁知道拉上了。你赶紧给我拿纸呀你，站着干啥呀？那你还要我咋睡觉了？你赶紧去拿纸吧，你别给他叨叨了，中不中？你真恶心人你！拿出事先准备好的黄豆酱，挖出来一点放在手里，趁老公不注意的时候摸到他手上，看他会有什么反应。见娘们可不像好人呐！朱长斌，你快点啊！你快点拿纸呀你！累了。给。你瞧，这啥呀？不好意思，老公，弄到你手上了。哎呀，这手没法要了，这个有痘了，你是不是消化不良啊，媳妇儿？作为专业的原因，不好意思。我感觉你都是消化不良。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关注。